一生或者累世积累的习性，会有喜欢不喜欢啊，对不对，错不错，这些染的意识。所以是实实全的词，80未染之体，体是不能染的，因为它不垢不净，本体空明是金刚不坏，没办法染污的。我曾经举例子了，风一刮，尘土吹起来了，满空间都是尘埃，这个空间有没被染？很多人染了，你看师父全是灰渣啊，满天都在飞。哎，等风停了，尘埃落地的时候，这个空气里面，这个空间里面是不是又是干干净净的？如果染了，风停了，这还是灰灰蒙蒙的，这叫染。水晶珠扔到这个水泥里面，拿起来就不透明了，被染还是没染？一般人就是错误的知见，80的知见说染了，你看它都不透亮，你只要放到清水里冲一冲，再拿出来，亮不亮？亮，那是染了还是没染？本体无染是这个意思。你的那个净明的觉性之体是谁也不能使之染污的，所以是你要实全的这个未染的体，不要去着重于那个染心染始。外喜诸缘，内结诸妄。这个缘不是要多缘吗？这个缘要纠缠，你们难道愿意被纠缠？然后我是不愿意被纠缠，你们愿意纠缠，你们就缠个没完没了。外喜诸缘，修行人要静体安居，你要闲得住，你要做圣贤的贤人，你先要能够做个贤人。外喜诸缘，不要攀缘，不要去找事做。凡夫啊，经常是没事找事。你这个在家里清清静静的，今天度个假多好啊，开开心心的，爱唱黄梅戏，唱段黄梅戏，你非得上二大妈家串个门子啊！到二大妈家，她家里这一堆子事一说，二大妈也哭，你也哭。这外喜诸缘你没做好，你不去串这个门子，二大妈也不哭，你也不哭，多好啊！你去在唱黄梅戏，那可能二大妈也在泡温泉，你干嘛去扰民啊？你干嘛去多此一举啊？联络感情，纯情嫉妒啊，那就还在六道里缠呢。外喜诸缘，闲得住，要做无事人。那么即便世上有，也要心闲得住，就是事忙心不忙，心要闲下来。胜似闲听信步，是在忙事，但是那个心宽宽坦坦的安住，清清静静的闲住，这是窍诀。人家发了简讯，你不得不应，那叫因他起用。人家不给你发简讯，你不要闲着没事搭搭人家，纠缠人家。欢迎点赞、留言、分享，弘扬正法，广结善缘，功德无量。